維修商用冷庫，專業商用凍房維修服務，讓你免除後顧之憂。商用冷庫的重要性。商用冷庫是餐飲業、超市及物流行業不可或缺的設備，負責儲存大量食品及易腐物品。然而，冷庫運行中的任何問題都可能對業務造成重大影響，因此及時維修尤為重要。以下是商用冷庫常見問題與解決方案，幫助你快速應對冷庫挑戰。商用冷庫常見問題與解決方法。冷庫溫度不穩定。問題原因：溫控系統故障或密封不良。解決方法：檢查並校正溫控系統，修復或更換密封膠條。冷庫壓縮機故障。問題原因：壓縮機超負荷運行或部件損壞。解決方法：更換損壞的壓縮機部件，並檢查電路是否正常。冷庫內部結霜過多。問題原因：化霜裝置失效或滿開關頻繁。解決方法：修理或更換化霜裝置，並提高冷庫門使用的規範性。冷庫耗電量異常。問題原因：壓縮機效率降低或冷凝器散熱不良。解決方法：清潔冷凝器，必要時更換損壞的零件。冷庫內部漏水。問題原因：排水系統堵塞或管道老化。解決方法：清理排水系統，並更換老化管道。選擇維修達人的理由：一、經驗豐富的技術團隊。維修達人專注於商用冷庫及凍房維修，熟悉多種品牌和型號，能快速找出問題根源並解決。二、使用原廠零件，所有更換零件均用原廠正品，確保冷庫運行穩定並延長設備壽命。三、快速高效的服務，提供全天候上門維修，快速解決冷庫問題，幫助客戶減少業務損失。四、透明價格與免費檢測，免費檢測問題，提供清晰報價，所有費用明碼實價，絕不隱藏額外費用。五、全港覆蓋服務，不論你位於港九新界還是離島，我們的服務都能快速到達，為你解決冷庫問題。維修達人服務流程：免費檢測與分析，維修專員會先全面檢測冷庫運行情況，分析問題後才提供修復建議。精準維修與更換，針對性修復損壞部件，使用高品質原廠配件，確保修復效果持久。售後支持與保養，提供冷庫使用建議與保養方案，減少未來維修需求，提升使用壽命。維修達人，專業商用冷庫維修服務，保障你的業務運行無憂。我們致力於為客戶提供高效、專業的商用冷庫維修服務。無論是冷庫溫控故障、壓縮機問題還是化霜系統失效，我們都能快速解決，確保你的冷庫恢復最佳性能。立即聯繫我們了解更多服務詳情。